去年4月份，我花了6499元买了戴森 G5 Absolute 满配版本，没想到这款2022年9月上市的旗舰吸尘器价格非常稳定，现在官方呢依旧是6499元。那么今天这期呢，主要就是给大家总结我购买这款吸尘器至今的使用体验。以我工作室这种地毯地面为例，搭配防缠绕高扭矩吸头，我们肉眼明显可见的碎屑在自动模式下来回扫1-2次就可以清理干净。如果是很细的食物碎屑以及灰尘，那么用强劲档位也可以清理干净。节能模式不适合地毯地面的深度清洁，更适合日常给地毯做除尘处理。总之，对于地毯这种地面来说，不论是日常除尘还是深度清洁，它都可以完美的胜任。而且呢，搭配使用的这款防缠绕高扭矩吸头，确实如戴森宣传所言，基本上不会出现毛发缠绕的现象。光滑的瓷砖地面需要搭配软绒滚筒吸头使用，它的清洁效果呢同样非常出色。无论头发、灰尘还是其他的碎屑，它都可以在自动模式下清理干净。换句话说，瓷砖地面自动模式就可以满足大部分的吸尘任务。戴森还给软绒吸头配了这个 LED 照明灯，这个灯光打在光滑的瓷砖地面上我们就可以很轻易的看出吸头前方地板上的灰尘，这样呢除尘的目标性会更强。那么再搭配望向旋转的吸头设计，那么边边角角位置的除尘清洁可以说是相当的高效快速。其他需要除尘的使用场景呢也蛮多的首先呢就是床铺的除螨除尘，效果同样非常好。我们需要搭配防缠绕螺旋形吸头使用。戴森说，在强劲档位下可以实现99.9%的高效除螨。虽然这个数据呢我暂时不好验证，但是呢除螨之后，除尘盒里头确实是多了很多微小的这种灰尘床铺的确比我们想象中要脏很多所以呢要多用吸尘器除螨除尘。同时呢，我们睡的被褥也要经常晒一晒太阳。那么沙发的除尘除螨呢，跟床铺这个使用效果是类似的所以这里呢就不重复分享了。G5 Absolute 满配版本除了上面提到的防缠绕高扭矩吸头软绒滚筒吸头以及防缠绕螺旋形吸头，还有包括无痕软毛除尘吸头、超窄转角缝隙吸头在内的8种吸头。那么搭配不同的吸头呢，可以满足很多场景的使用需求。比如说搭配这种宽嘴2院的吸头，可以清理笔记本的键盘，或者是汽车座椅上的灰尘。用这种迷你除尘吸头，可以给屏幕、显示器除尘。用超窄转角吸头搭配延长软管，可以用来清理汽车边边角角位置的灰尘等等。由于它的吸力大，因此清理的效果呢也明显好于车载迷你吸尘器。总的来说，在搭配各种配件使用的情况下，戴森 G5 Absolute 适用于各种除尘场景。戴森 G5 Absolute 在3种档位下搭配不同刷头使用，这个噪声略有差异，但是呢整体呢差别不会特别大。最高的强劲档位下，噪声呢会稍微大一点。续航方面，那么在地毯地面上强劲模式下，满电到关机续航差不多是13分钟，自动模式下续航呢差不多是25分钟。而在瓷砖地板上，节能模式下的续航呢是80分钟。而充电方面呢，实测需要3小时20分钟才能充满。如果能够提供更快的充电速度，那无疑会更好一些。如果大家需要清理的面积非常的大，那可以找这个戴森的官方客服多买几块备用电池不过呢这个电池着实有点贵1块要700块钱。握持体验方面需要考虑到2种使用方式。那么第一种呢，就是连接延长杆，并且把吸头直接放置在地板上进行拖动除尘的这种使用模式。那么在这个模式下，我们握持的手就是起到这个三角形当中的一个支点的作用，我们只需要承受吸尘器一部分的重力。以我的体验感受来看，很轻，那么女生使用也可以说是比较轻松。而如果是举着或者是这样拿着除尘的情况下，那我们的手呢就需要承受吸尘器大部分的重力。2282克的本机重量搭配各种吸头之后，差不多呢就有5斤多了。那么长时间这样举着或者是拿着除尘，手臂难免会酸的。戴森 G5 Absolute 除了电池以及这个主机部分不能清洗，那么其他大部分的配件都可以直接水洗。我一般是除尘之后呢，就会用喷头开高压进行冲洗，然后静置晾干。而配件的损坏维护方面，到目前为止，我自己这台服役了将近1年时间，那本机呢没有出现任何的异常，
运行都是非常健康的，所以呢没有进行任何的售后。但是呢在使用期间啊也遇到了这个充电器异响的问题，送回这个戴森的官方进行检测之后呢，他们免费给我换了一个，这是目前为止唯一的一个售后的经历。戴森具有 Absolute， 不论配置还是实际体验，它都是属于旗舰级别用到现在呢，我暂时还没有发现它明显的这个不足点。如果非说不可的话，那我觉得应该是它在强劲档位下的这个续航了只有13分钟的续航。那么在需要进行大量的这个深度储存的情况下，确实有点不够用都已经是6499元这么高的价格了，我觉得配2块电池呢，其实也是还好的。至于官方宣传当中说的这些具体的配置的话，我这里呢就不给大家一一列举了比如说戴森最强的 G5 马达还有吸除 H1N1 病毒这些等等就不重复的念了。6000多块钱的旗舰的吸尘器有这么好的配置，我觉得也是应该的。而它主机上面配的这个数字显示屏的话，我觉得也没有必要专门的去分享，因为我自己使用当中的话，基本上只看上面的倒计时，以及选择档位的时候呢，观看具体的档位。其他直径大于多少微米的这个颗粒的这个数量我基本上呢不会去看，一个是根本没有办法去验证，另外一个就是用它吸除之后，我们肉眼看到的这个实际效果是让我们感到满意的这样呢其实就可以了。至于病毒的这个吸除的话，我也是选择相信戴森说的，我觉得应该会有非常专业的这个检测机构会去做相应的测试，对吧？验证戴森说的是否是准确靠谱的但是呢，戴森毕竟是这个行业的头部品牌，对吧？所以我们放心使用就好了。那最后呢，还需要给大家补充的一点呢，就是关于二次污染的这个问题我测试过就算我这个工作室有一段时间没有清除没有清理，有很多这个灰尘的情况下，那么它吸尘的过程当中经过过滤系统过滤之后排放出来的这个气体的话，几乎是没有任何的异味的。所以呢，用它除尘，我是不会担心有什么二次污染的问题的。那么整体的使用感受呢，我觉得就是稳定可靠。6499元很贵，对吧？但是呢，一步到位的话，我觉得还是很值的那么大体上总体的这个结论呢，就是这些，很值，很推荐就是贵了点，所以主要呢就是看大家的预算是否是充足的。那么今天呢给大家带来的这个戴森 G5 Absolute 吸尘器将近1年的使用总结的这个视频呢，差不多呢就这些了。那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需要我来解答的话，随时留言。好了，那我们后续更多的视频再见吧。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我们下期视频再见。See you。